小松鼠，今天是体育课，咱们来锻炼肢体力量。晨晨，来抱丫丫。啊，真棒，保持住。大虎，你体重超了，腿要分开哦，分开站。哎，对了，坚持住哈。哎呀，小牛牛，快来摸摸头啊，这样真可爱呀。怎么看见大家的孩子呀？啊，哦，你在这边呀。丫丫，虎子，大虎虎都是乖宝宝呀，丹丹也是可爱的小乖乖。下课啦，宝宝们。